好，这个太阳终于是露脸了。周一周二受到东北季风影响，华东地区早晚偏凉，周三起到周四东北季风减弱，水汽是减少，气温也是跟着回升。不过周五到周末迎风面来的东半部云量会增多，又将转为湿冷的天气形态，要提醒民众留意天气的变化了。农历霜降在10月23日表示台湾要进入比较冷凉的天气形态，周一周二受东北季风影响，华东地区早晚偏凉，周三起到周四东北季风减弱，水汽减少，气温跟着回升，民众可以把握太阳露脸的机会。我们在未来的时候啊，大概在29、30、31到11月1号我们都会受到这个热带低压，而且这热带低压在明天可能日本就会把它升级成轻度台风了，所以未来这个台风的走势啊就可能会影响我们花莲的降雨的一个情形啊。在今天明天其实天气都还算好啊，就是多云后短暂那个阵雨，然后到28、29、30、31到1号的时候啊，我们就要看是那个台风的位置，然后影响我们多大的一个情形，去修改我们花莲的情形。所以我们从现在来看呢、我们花莲的天气其实还算好，就是看那个台风多靠近，然后东北风有多强，会不会影响我们变成北花莲还是会比较大的雨势，还是要再看一看那个情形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目前高温看起来大概都在27度左右哈，然后低温大概就在今天会，因为今天早上冷已经过去了，然后未来慢慢低温会比较高一点点，所以低温大概都持平在22度的一个情形。周四晚起水汽增加，周五开始到周末迎风面东半部有短暂阵雨几率发生，气温稍微下滑，而菲律宾东方海面有热带系统发展，未来将持续观察，还请民众早出晚归适时保暖，留意天气变化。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